哎，你好哈，我现在就是在查一下那个就是中保在2020年订的那个警示的喇叭哈，这些就相关资料了，因为那个是你们第一次做的样品是在8月的时候做啊，然后10月才下20几个哦，这是我这边留的资料哦。这个是当初我也忘记跟我谈规格是谁啊。这个当初我们规格确定之后，哦，这个资料我都有寄给你们哦。这个是我这边的备份啊。然后当初的规格就大概是这样子哦，就像这样子哦，就是这边这个是喇叭哦，放小一点哦，这个是喇叭哦然后主机盒，然后这里有一个调整音量大小的哦，这个是7公尺哦，另外说明这边都会有写，包括主机盒的尺寸哦，这个就是主机盒这个是喇叭哦，主机盒的尺寸还有喇叭哦，线长旋钮哦，然后这边还会写，这里还有写主机盒可以安装在驾驶室哦，就是放在驾驶室哦，因为主机盒没有防水哦，这个当初都有规格说明的时候都有讲了哦，所以我今天有就是你们跟我讲说那个主机盒没有防水，没有跟你们讲哦，这个是都有讲的哦，这个是先跟你们确认一下哦。那我觉得我是有找到那个防水的盒子的哦可是因为有一个问题就是这边这边这边主机盒这边我们现在的做法，现在就是有一个那个旋钮，调整音量的旋钮嘛。喇叭这边是用插头，有一个耳机插头插到这边主机盒上面用插的哦，就像这边这样子哦，像这样子这个这样子，我当初做成这个样子，是因为我不知道你们喇叭在安装的时候如果说要穿线把它做成可以插拔的你们这样子在安装喇叭会比较方便如果说这个插拔的功能对你们来讲没有作用的话，那我就会把这个插拔的这个插拔的线做成固定的，我就不要做插拔的，把线直接就接进去里面就好了。因为你只要不管这个外壳是不是有防水，你只要有挖洞，挖洞的地方就会漏水所以说，假设说这个做成可以插拔的这个功能对你们来讲没有作用，那我就把它做成固定线固定的方式然后调整音量，如果说你们就是音量也很少去调整音量，那我把这个旋钮我也把它放在盒子里面其实只要不管说这个主机盒它原本就是有防水的，你只要在外面钻孔、装零件、装按键、装调整音量的旋钮，你只要有钻过孔，它都会有漏水的可能所以说如果说音量比如说我把它调到120分贝，我固定120分贝就不要再去调了那我就可以把这个旋钮跟这个插头通通做在里面我们在盒子的外面就看不到这个旋钮这个线是直接从外面，我就是没有这个插头然后只有接线出来，我可以在里面把它就是涂一些防水胶，那就不会从这个孔漏水了这样就不用再去买那个，就是做一个防水的盖子我现在找到的那个防水的那个盒子是有像这个是防水的盒子防水盒它一样我如果说防水盒是整个这个可以防水的可是我如果说要把旋钮做在外面，或者是说那个耳机插的那个插头，喇叭的那个插头坐在这边插，那不能说这里又挖孔那这里又有漏水的可能所以说就是这个有取舍的问题如果说你们可以把那个盒子放在车内，那就什么事情都解决了那另外一个问题就是喇叭的问题这边这个喇叭，我们当初我们出给你们的那个一组的那个警示装置就是只有喇叭跟主机盒喇叭上面我们没有附螺丝可以让你们固定，我们没有附螺丝，所以说螺丝是你们自己找的我们没有附螺丝，因为我们不知道你要锁在什么地方所以这个地方，其实给你看这个。
哦，其实这个喇叭是有防水的，这个是一般人家外面用的那个倒车喇叭，就是倒车喇叭，就是倒车请注意车辆左转弯，请注意安全那种喇叭，这个就是用在倒车喇叭啊。这个喇叭本来就装在车子的外面哦，就是车子外面，所以这种喇叭本身就是防水的哦。那你那个今天有那个先生跟我讲说，哦，都生锈了，什么螺丝都拆不下来。啊，那个螺丝不是我们付的哦。啊，其实这个东西你在外面，你如果常常泼水啊，这个不是白铁的啦，就是一般的材质，就是金属的啊，它上面有上一层就是烤漆哦。啊，这个太阳晒久了啊，风吹日晒的久了，当然就是这个漆会脱落啊，当然会生锈哦。所以这一点，如果说针对这一点说什么螺丝生锈，螺丝生锈，螺丝不是我们付的哦。啊，那个螺丝生锈。其实这个问题比较好简单，就是你把它装上去之后，你只要买一个那个类似铁乐士那种防锈的漆喷一下就 OK 了，就可以可以撑很久了哦，比较不会生锈了哦。这个问题我觉得这样子处理会比较快了哦，就是看你们觉得怎样哦。啊，刚刚我讲过了，是有那个这种的防水盒啊，这个盒子我们就把电路装在里面啊，然后这个盒子就是防水的啊，可是，一样我喇叭还是要接出来啊。哦，啊，喇叭如果说你们像我刚刚讲的，不需要做成插头那一种的哦，不用有一个耳机插头那一种的，我直接接固定的线从这边就是接出来，我在里面涂一些防水胶，哎，这样子就更简单哦啊，或者是说反正看你们要不要这个防水盒，这个防水盒一个400-500块而已哦，就是看你们要不要啊。这个，因为这个都没有现货，这个都要订哦啊。如果说你真的需要一个防水盒，那我们就去把那个原本那个主机盒把它装在这个防水盒里面哦，啊，就是这样子就可以防水哦啊。如果说你们可以把那个盒子放在驾驶室里面，哇，那就是都不会有那个问题哦，就是只要把这个盒子装在室内车内啊，就不要装在车外，这样子就没有所谓防水问题哦。啊，这个喇叭。刚刚我讲的这个喇叭哦，这个喇叭本身就有防水哦。我们甚至有把水倒到里面去，哦，它还是不会漏，就是不会有什么问题哦。啊，事实上我们在把电路装好的时候，我们这边都有帮你们就是涂上一层胶啊，哦，就是多一个，虽然说看起来比较不好看，可是就是至少有一层胶可以防止水渗透进去哦。啊，像这个会生锈啊，生锈这个可能你们把它装上去之后，就是加上那个防锈的那个喷漆，把它喷一喷哦，这样子应该就可以解决那个生锈的问题哦。这个就是大概是这样子哦。先给你看一下这个问题哦，像现在就是如果说依照2年前的定的规格去做的话，我们就是可以有现货可以马上做哦。啊，如果说你希望把这个主机盒就是做成可以防水的，哎，那个我就防水盒我就要再去定做啊，不是定做就订购哦，因为那个都没有现货。那个我今天有询问过交期，大概是15天到20天哦，15天到20天才能拿到这个防水盒，因为这个比较少人在用哦，防水盒。我刚刚有给你看过，就是这种防水盒，我刚刚截图只截到一半哦，这上面还有大概1/3啊，哦。就大概是这样子啊，就看你们觉得怎样会比较好哦。好。